中国继续加强对东突厥散的控制和压迫，每天都有新的证据表明该地区对维吾尔人和其他穆斯林的压迫和同化。近年来，有数百万人被中国当局关押或集中在集中营中，而中国则将数百万中共成员送往维吾尔和其他穆斯林家庭。根据所谓的寄宿家庭政策，当局试图监控维吾尔人的日常生活。同时，有媒体报道说，维吾尔族妇女被迫与汉族结婚。最近的社交媒体视频显示，中国男子是如何迫使维吾尔族小女孩与他们结婚。在短片中，一名汉族人在中国社交媒体平台上分享了他们的结婚证。观察者认为，在政府鼓励下，强制结婚已成为普遍形式，而中共当局已开始将维吾尔女孩作为对象，包括集中营中的儿童。立陶宛议会刚刚做出中国在东突厥散的行为是种族灭绝的决议，紧接着该国政府宣布退出中国协领的17+1合作机制。立陶宛外长兰斯伯格斯宣布该国退出17+1的决定。兰斯伯格斯说，立陶宛已不再将自己视作中国与中东欧国家17+1合作机制的一员，也不再参与该倡议。立陶宛已经事实上退出该机制。兰斯伯格斯还敦促其他欧洲国家一同退出17+1合作机构。今年3月，立陶宛外长曾公开表示，该机制对欧盟构成了分裂因素。他认为，欧盟成员国应该放弃分裂的17+1模式，转而采用更有效、更团结的27+1模式来一致应对中国。而欧盟所有成员国和欧盟机构共同行动时，欧盟才是最强大的。兰斯伯格斯称，27个成员国的团结是欧盟与外部伙伴关系成功的关键，与中国之间的关系也不例外。上周四，立陶宛议会以3/5多数通过定义中国对待维吾尔人的行为为种族灭绝，由此加入美国、加拿大、英国和荷兰以同等形式谴责中国的行列。英国《金融时报》引述知情人士报道，在北京对亿万富翁马云的施压下，他将辞去湖畔大学的校长职务。日前改名为湖畔创业中心的机构是马云在6年前创办的精英商学院。知情人士称，中国当局在打击这位阿里巴巴集团联合创始人的影响力。除了马云不再担任校长以外，湖畔大学也将重组其教育项目。重组后，马云不会担任任何高级职务。自去年10月在上海的公开讲话中抨击金融监管机构后，马云卓然跌落云端。从那之后，备受期待的蚂蚁集团首次公开募股已搁置，公司也被令整改，其母公司也被监管机构以反垄断法罚款182亿人民币。曾经极为高端的马云基本上没有再公开露面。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5月24日同伊朗总统鲁哈尼通电话。鲁哈尼称，伊方感谢中方在伊朗核协议以及巴以等地区问题上处持公众立场，希望同中方继续密切协调沟通，协调，反对单边主义、霸权主义，维护自身正当利益，维护地区的和平安全。鲁哈尼说，伊方愿同中方加强战略合作，扩大经贸、能源等领域互利合作，推进共进“一带一路”。近期两国签署的全面合作计划，为双方未来互利合作开辟更广阔前景。鲁哈尼还表示，希望与中国在岛屿水反应堆上继续合作，感谢中国支持核谈判。习近平说，中方愿意与伊方加强协调，维护双方共同利益，愿意与伊方就地区与国际事务加强沟通合作，共同促进地区安全稳定。习近平在与鲁哈尼的会晤中强调，美国必须取消制裁，并指出美国不能退出该协议而随意返回。被捕的白俄罗斯反对派博客作者罗曼·
普拉托斯维奇在周一由国家电台播放的视频中表示，他正在合作并承认组织抗议活动的指控。普罗塔塞维奇在似乎用手机拍摄视频的短片中说：“我在明斯科的第一拘留中心，我可以说我没有健康问题，包括我的心脏或任何其他器官都是健康问题。”一架从希腊飞往立陶宛的瑞安航空公司航班在周日被迫改变航线，并降落在明斯科。机上意见分子普罗塔塞维奇被捕。总统卢卡申科在国内大肆逮捕反对派，迫使不少意见分子逃往海外。其中流亡波兰的反对派记者普拉托维斯奇便在去年示威时发起 Telegram 族群，与白俄罗斯政府全国断网期间为国内抗争者提供示威资讯，因而被卢卡申科政府视为眼中钉。该事件发生后，美国与欧盟表示正在讨论制裁白俄罗斯。